随手撒下的莴苣种子经过六天后已经开始发芽了，再经过六天又长大了不少，将土浇湿一点就可进行移植的动作了。先将移植种植区挖出两条沟，此为种植区而非浇水区，移栽前将土浇湿一点，可让土将幼苗紧紧包覆，土可增加存活率，也可缩短新环境调试所需时间。到目前为止，其实本来想测试的只是怎样种植比较省事跟省时，再将莴苣苗种植间距在沟槽里逐一摆好，采取的种植方法是反向将较高的土壤往沟里推。如果幼苗本身有湿土包覆着，一旁的土随便一压就可站得很稳。种植完毕后再反向一次，将未种植地方的土推到植栽旁，再略微整理出一条沟，这样就可当灌溉用沟了。他日浇水就浇这条沟即可。我的想法是，除了浇水方便外，沟槽较为低洼也比较容易保湿，对植株而言也比较通风，就算大雨也比较不容易就泡水。还有一个好处就是施肥时，肥料比较接近根部，可更快吸收。第二区采用洞穴种植法，先挖好洞。目前其实还只是想比较种植速度，当然不纯是速度，还多了植栽种植后的点点点，一旁的土直接压下，感觉方便不少。为了避免打更多说明，踩更高速快种。种完了，优点是四面压入的土可让莴苣站得更直，生物炭及草木灰终于登场了，一样是事先已经浸泡过一盆，不直接浇灌在莴苣下，感觉就像在玩圈叉游戏。再浇一些水，除了稀释分散外，土浇湿点更容易包覆植栽。原来的 A 区炭培只撒在沟槽里，突然多了个想法，要不要搞成二因子实验？于是类二因子实验开始，种植方式碳肥位置分别为两个因子，所以这区这些碳肥就埋在土里，感觉好像要做实验设计与分析了。幸好没有量测的仪器，不然真分析下去可能会晕倒。双因子各有两个水准，二乘二等于四，应该要有四个实验区。一开始急着埋生物炭，整区直接一起埋，面过统计的应该知道出了啥问题，应该是一直在旁飞来飞去的麻雀，干扰了我严谨又清晰的头脑服务。幸好我只是要用观察效果差距，不然分析下去真的会崩溃。当然也就没有有无达到显著差异的问题。虽然不知道结果会如何，但最希望的结果是这三种方式没差异，因为这意味着施肥在哪并不重要，那只要挑容易作业的方式施洒即可。而那些没移植完的莴苣就成了实验对照组，就说我是没仪器可测量，不然分析起来也是有够吓人。逐日开始记录，中20日后公布答案。
预知结果可订阅追踪，谢谢收看。